这是大明最后的悲情将领抗清名将袁崇焕没有死在战场上，而是死在自己人手中，死在崇祯的疑心与狭隘之下。最终下手的人还是他一手提拔上来的总兵吴三桂。皇上的旨意早就送来，只是我万万没想到，抓我的不是锦衣卫，而是你吴三桂。只要将顶头上司送进大牢，日后宁远这一亩三分地就全是他说了算。如此诱惑，吴三桂无法拒绝，他要亲自将袁崇焕押往紫禁城。军魂沉庸，犬儒当道，关山破色，壮士寒烟。三桂啊，我看我们这个大明王朝快完了。袁崇焕没有反抗，配合地进了囚车，可其他总兵还是听到大帅被清算的消息，气势汹汹地率军拦住撤退。皇上一个莫须有的谋反罪名就想将劳苦功高的大帅带走，宁远全体将士通通不答应。你到底放不放？不，给我抢回袁大帅，谁要敢拦着就砍了他。清军还没来，自己人就剑拔弩张，先要打上一场。关键时刻袁崇焕站了出来，叫住手下：大帅来了，大帅闪开，大帅您不能去啊。大帅，谁要是动手，谁就是大明将士的祸害。大帅闪开。祖大寿等人含泪目送袁崇焕离去，虽然没说要如何处理，可谁都知道想要全身而退是不可能的了。最令人啼笑皆非的是，时至今日，崇祯都拿不出切实证据来证明袁崇焕确实有罪。所谓的通敌背主只是个大帽子，不足以给天下人一个交代，想要处置袁崇焕还需要一个正当的理由。崇祯思来想去，决定让袁崇焕自己交代。现在不是朕说他有罪，大臣们即使是口服也未必心服。朕希望袁崇焕自己承认自己有罪，亲笔写一道起罪折上呈给朕，朕也好将他公之于百官，稳定朝政。让一个有功之人无中生有去承认自己的罪，这便是崇祯的办案方式。王承恩也明白，所谓的通敌背主完全是无稽之谈。袁崇焕唯一触怒皇上的就是他以战求和的策略。皇上想要和皇太极死磕到底，身为大帅的袁崇焕却有着求和之心，这让皇上怎么能容得下他？你身为臣子，对皇上没有敬畏，这难道是为臣之道？这样下去，君臣之间怎能不会有杀身之祸呢？袁崇焕早就料想到会有这一天，时至今日他已经一无所求，只希望自己的主动认罪能保全家人与妻儿。可就连这最后的期望，崇祯也没有理会。